8月9日，据港媒爆料，李文曾两次自杀未遂，老公却置之不理，第二天就飞去夏威夷度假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据知情人士透露，今年6月底，李文在酒店房间吞药自杀，被发现后送医，伤势不重的他住院一晚就出院，又回到酒店独居。医院通知了他的老公，但他毫不关心，隔天就去夏威夷游玩。知情人士气愤地表示，李文老公不顾他的抑郁症，也不告诉他的家人他的亲身记录。李文7月份又两次想自杀，家人都毫无准备。知情人还透露，李文老公很少陪他，最需要男方的时候，他总是不在身边。他们分居后，老公让他搬出家住酒店，因为离婚要分一半财产和付赡养费，男方又不想离婚，还逼他在生病期间搬家。李文身心受尽折磨，怎能不绝望呢？港媒的报道跟李文二姐的说法一样，她也透露过李文6月底住院，但没说轻生，可能是李文也隐瞒了这件事。对此，有网友认为李文二姐总感觉她有问题，最爱演深情善良，其实极度冷漠。还有人认为应该严查，对此你怎么看呢？